请收看《维新世界》，老祖先机。阴阳日月最长生，可惜天理难分明。今有曾圣鬼谷子，一出天下定太平。欢迎收看《老祖先机》。王禅老祖已经风水祖师，上通天文，下知地理，中通人事，遍满三千大千的阴阳两界与众生的心灵。今天我们非常高兴老祖先机来到了三重教室，接受我们访问的就是林淑芳林贤士。林贤士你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林淑芳。阿弥陀佛。我们的林师姐呢，皮肤长得很好，而且呢，脸蛋呢标准的瓜子脸哦，还有就是哦，这个头发也很漂亮哦。哎，从事什么样的工作？我是在豆汁府，就是专门卖豆制品的商店当店长。是，对。所以这个豆汁府就是豆子，对，他的家。没错，府上的府嘛。是的，豆汁府嘛。对。那这里说所有的豆类吗？所有的豆制品其实都有制作，可能豆浆、豆腐、豆干、豆皮、豆花，是这些都是有生产的。所以应该是连锁店嘛？如果是连锁店啊。对，听说你是当店长，是没错。店长要担待哪些的责任？可能就说措收人员管理啦，或者说一些业绩，那一些产品上下架，因为我们的产品的话，它可能比较薄。因为不加任何防腐剂，所以我们保存时间比较短，那要注意我们产品的品质，这个很重要。是。所以这一份的工作你从事多久了？大概是2年。2年了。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像我们的林师姐这样子，她做事情从她的眼神跟她的态度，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非常的尽责，而且呢就是对事情做事情呢决心很大。因为你要管理你这个豆汁府嘛，整个业绩也要影响啊，还有就是人员的管理哦。对，有时候几个员工啊就会让你忙翻天了哈。那边你一个人要管几个员工？目前大概包含工读生在5到6个。5到6个。对，5到6个就很不简单了。因为其实哦，只要一个起哄啊，里面呢、搅个10根呢、你真的是很困难的。是、有没有遇到这个情况？有，其实就是在我们刚好就有些有一位正职人员刚好离职了。那我们刚好因为像我们的班就是排得比较紧，老板说尽量不要浪费人力，所以我就赶快透过了104赶快去招募人才。那在因为刚好自己有在学易经卜卦，是，那也想说我们招了有人来应征了，那也想说年纪太小怕他待不住，然后就想说请了一个妈妈。然后想说怕缺人，然后还是先用他好了。是，然后想说还是卜个卦比较安心，因为老祖说凡事皆占嘛。是的，对。那后来让他也在顺利来公司上班，然后我们在卜卦的过程当中，我就发现，他朱雀洞，朱雀洞就是是不是？对，结果他才1个礼拜，确实跟每个问过每个工读生每个人，
就是他就会讲一些角色有的没有的，然后甚至问到人家的隐私，让攻读生或其他人觉得很尴尬，到底该讲不该讲？是，对，你要怎么处理呢？像这样的问题，当然我觉得我还是为了其他的人的这方面上班，我觉得上班放轻松啦，不要有这方面的压力。所以说我就是一旦觉得，我就跟这位妈妈说，可能不好意思哦，因为可能我是以她说，因为你可能问到人家的隐私，还有一些公司来讲的话，尽量是不要问到薪资，这是公司的禁忌。嗯、对，那可能就麻烦你，可能一个礼拜的薪水我会算给您。对，哦、那就直接请他回家了。对对对、嗯、对。哎，说真的哈、哦，其实有时候啦，就入了一个环境啊、哦。我们要先知道这个环境有很多你自己不知道的问题啊。那有些人没有经过很大的思考，结果去做了这些的事情哦。其实有时候真的要入社会啊，这个社会大学学习一下，才会知道很多的问题啊。不过呢，这样子像这样的话，你一个当一个店长哦，也是要担待了很多的事情嘛，哈。是的。但是呢，你这个豆汁府工作，你到底是什么样的因缘呢？可以进到我们的中门来学习这个因缘？嗯，其实我们豆汁府的话，它在芦洲有个点，那它这个点的话，我们的房东太太。他本身就是其实蛮资深的学员，他是19届的学员。哦，是是。对，那其实我跟他有一点点交情啦，因为他是我老公三姐的朋友。啊啊。我老公三姐朋友，也就是，我们都有见过面，所以我跟他还算熟。是。对啊，刚开始进来的时候，就是他很热心。嗯哼。对，然后就想说，哎，老师刚好他在教什么？他比如说沾流年，他就带着圆明法师，哎，说小芳，嗯，今年沾流年，那刚我帮你约了圆明法师。那就请他帮你解卦，这样子，我觉得好热心，让我觉得说，哎、欸，这个中门非常棒，而且可能我本身对于卜卦这一块可能比较也还蛮有兴趣的，是对是，想知道自己的命卦啦，或者是对是，所以就进来我们中门做学习了，也跟真的非常感谢这位师姐，是，所以你今年是25届。我是25届，25届初级班也上过2年了，是，然后正好呢是刚刚出炉的。正期班的学员，对，从初级班跳到正期班，你的感受是怎么样？其实，在初级班来讲的话，可能就是说学习的其实蛮多的。到正期班比较不一样，是我发觉，不管是在智慧这方面，或者是说在我们学习上面的话，都是有所成长。最主要是我们的心性这方面，我觉得蛮重要的。是是是，你可以告诉我们，之前你自己本身是学习什么的专长的？其实我以前我是做客服，我客服做了客服人员，我做了10几年了。是是是，对，做客服的很不简单哎。嗯嘛，对，这个脾气啊，一定要磨得特别的好。尽管呢，你在家里可能有很多的角度，但是呢，你到了这个做客服人员的时候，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嘛。是。而且现在就是一个服务业为主嘛，所以您要自己调整了很多，是不是会？要调整过来。其实我觉得，时间的话，它就会让你慢慢的成长，这是真的。是，对，所以可能对面可能，别人可能讲话太大，或者说你觉得他讲话可能不得体，但是我觉得这些都可以慢慢吸收，你可以转换成一个方向来想这件事情。没错，他并没有恶意。如果站在你的角度来讲，他只是可能讲话冲了点，没有经过大脑。是，对。在我们学习《易经》亦是如此啊，就是说阴阳相对待。那所以说啊，如果说这阴阳当中呢互相对待的时候，很多的事情当然就不会起很大的冲突，而且可能也因为我们这种对待的方式而得到对方很大的一个谅解啊，或者是一个包容哦。我想这是很重要。所以学习易经风水谈的是阴阳，你这2-3年来哦，你觉得说从你自己以前本身的克服，在进入我们维新圣教来学习这个阴阳对待的时候，是不是有更大的收获？维新圣教尽重现，天下太平1万年。其实是有的，因为我觉得不管在待人处事上面，它让我更有智慧去处理某些事情。其实像当店长来讲的话，不管说在做什么事情的话，都需要非常有智慧的，而且你不能几乎是不能有脾气啦，是，因为我希望说大家在一起上班的人都是非常和谐的。嗯哼，对，那所以不管发生什么事，哎，没关系，我就是占卜
来看看说，哎，是不是有什么状况，然后用老祖给我们的智慧来加持，嗯，来做排解。是是，所以我听说你那时候刚刚开始学占卜的时候，你对卜卦是很有兴趣的吗？对啊。那为什么在你觉得说你卜卦的时候，老师说，哎，不对啊，为什么你每个月呢卜你的运势呢都是父母带成蛇？对，啊，你为什么每次占卜都这样子？然后老师怎么发觉的？我觉得是因为老师圆明法师还蛮用心，可能就说每个学员他的运势如果可能比较，他的每个学员的状况他会注意，对，然后可能哎，可能一次你可能说他可能没有。觉得没有什么，那两次三次他觉得应该这个就是有问题了。哦哦，对，然后老师就说我是父母爻动带成蛇，我就想你是几次都占这样子，总共几次？连续几个，我记得大概三次有吧。哦哦，对，是是是是，老师就说，嗯，那应该是祖先求度哦。嗯，然后我就去三宝寺去，三宝寺刚好有办超度法会，是，然后就跟着几位师姐一起去三宝寺办理超度法会，哎，之后。真的，在卜卦之后，每个月的运势就没有父母带腾蛇了。是是，所以我们学习易经占卜哈，真的会让我们祖德流芳哦。因为我们诵经也好，或者是学习易经风水，你帮助别人也好。那像我们师姐呢，啊，在练习占这个运势的时候呢，会让他连续占到父母带腾蛇动的时候呢，这其中呢一定有原因的。那当然资深的这些的法师们就会知道说啊，你可能是个祖先的灵位啊，啊，超度祖先的灵位啊，这样子的话，那我们祖德流芳，祖先呢已经心满意足了，就说啊，人家啊家属那好，我的注意烂了啊，嗯，所以就不要再让我们带来更多的麻烦。是，所以这次以后你一定对这个卜卦跟我们的法这个心法一定有更大的一个认识。其实是，而且其实让我觉得不管是可能卜卦或者说可能在诵经这方面是真的有让我觉得在做事情上面都比较顺遂一点，而且我觉得贵人也蛮多的。是，对，其实像当初可能在刚开始学的时候，因为可能先生我本来是上三五是晚上的课程嘛，啊，因为可能就来上课可能先生会反对，可能啊怎么都那么晚回家，因为他可能也不喜欢说自己的老婆都那么晚回家。是是，对，那也非常感念我老公的三姐，因为刚开始我是在他那边上班，是他啊，然后他就帮我去问了老师，哎，刚好有一个三五班，他是下午的课程，嗯，他就帮我转到这边来，是让我可以继续做学习，是，对，而且可以利用说，哎，虽然上班时间只要店里没事，你去上课没关系，哦，因为只有三个小时而已，哦，是是，没错没错，对，就是有这样的帮忙，我可以才可以说，哎，继续这样读下来，然后到结业，嗯，然后现在到正期班这样子，啊，所以还是这个公司。对，其实豆知府的前身就是我老公的三姐开的，嗯，对，然后他可能一些缘故就是顶给豆知府，那但是他需要员工，所以我一样是继续留下来当店长。嗯哼，没错，像这样子啊，这么福报有个好老板，嗯，可以让你这一个礼拜呢，三个小时呢没有关系，刚好客人比较稀少的时候呢，可以来上课。这个你要赶快把握时间来学习哦，因为有些人哦，就是在一个三个小时的时间呢，要一定要抽出来，不管你再怎么忙，一个礼拜给自己三个小时的时间，你会得到我们更多更多的智慧，何乐而不为哦。不过除了这个之外呢，我相信呢，就是说听说你呢自己呢本身在班上也要做一些法务的工作嘛。我们其实在我们维新圣教易经大学是一个很有规模的一个教务处，而且我们每次上课的时候呢，初级班的课程，我们今天上了什么课程呢，都要一一的录音，对，然后呢要把工作日志写好啊，送到教务处去啊，所以这工作是目前是你在从事的。对，没错。好，所以你老师上课你都要录音起来。对，班长会帮忙录音啦。是，对，是，那我可能就说后续我就是有上课的话做一些重点整理，那如果没有上课的话可能就听录音做这些整理这样子。是是，对，这反倒有一次就让我想到，就是说有一次我刚好没有上课，对，然后就心里会想说哇到底怎么办，没有上课授课日志到底要怎么写，当我可能想了几天之后，然后当天梦里就出现我们圆明法师就跟我讲说授课日志没有关系啦，然后就让我比较放心一点，然后到了隔一天，真的我们的圆明法师就打电话给我了，
因为他可能要跟我讨论一些那个制作讲义的事情，然后就顺便问我说你最近忙吗？我说哦，我最近有点那个授课日志的部分有点想不出来该怎么做，老师就跟我说没有关系，你那个就慢慢做就好。哎，就跟昨天的梦里是一样的，这老师都知道我在想什么。是是是，不止老师知道，我想我们老祖师尊也都晓得哦。因为在我们这些弟子出了什么问题啊，那老祖师尊呢，其实都给人够调调，也知道我们都是哪些问题。所以我其实常常跟朋友在聊天啊，也就是说，我们其实有什么心事，或者是让你什么烦心的事情，你只要呢在老祖座前拿香呢，跟老祖禀报你最近遇到了什么样的问题，我们老祖师尊慢慢慢慢的会让这些的问题化解，迎刃而解。这个很多人呢、问过很多人了，真的是屡试不爽。他们说奇怪，我只是这样讲而已，但是我这个问题已经得到了解答，而且解决了。不晓得你有没有感觉？有，真的有。嗯哼，对，是。啊，就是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啊，哎，有时候你像日志写不出来啦，或者是在你个人的问题，你曾经也会常常跟老祖当作朋友讲话吗？会，而且当我静下心来的时候，我就想，我开始静下心来，然后我就开始有灵感，哎，我东西就可以慢慢写出来，把它完成了。其实我也觉得，哎，怎么就是事情让你很好做，不会烦心了，然后就很顺利的把它做好。是，对。所以你进这宗门应该是三年的时间嘛，哈，将近三年嘛。你觉得改变你最多的是什么？其实改变我最多，我觉得是你的心性这方面吧。心性不管对人处事这方面，我觉得都还可以蛮圆融的去处理任何事情。对，这不管，而且我觉得上课是也都很开心，最主要是上课的大家的学员，他都是你带着你开心的心情来上课的。对，没错。没错，所以我们与其说上课，不如说我们来接法。刚刚新进的学员一定呢很想知道，就是说我易经的占卜卜卦，我要赶快会，我赶快会解。除了排卦之外呢，我一定要懂得解卦。这动摇动来动去的时候，哎，你一下子在这里会停顿。但是呢，你一心想要把它学好，其实有时候这个是有实践性的智慧啊。那慢慢在智慧增长的时候呢，你忽然茅塞顿开的时候，你就会了。但是呢，最主要的，我想在我们的维新圣教，我们老祖师尊也特别的希望，就是说我们更多的学员呢，一定要用我们的心去做任何一件事情，就是为国修道，为民祈福。很多人会认为说，我才没有那么伟大的，我何德何能，我可以做到为国修道，为民祈福。我们诵经其实让全世界的人啊，全世界的这些的问题来消灾化解，大有其在。所以你平常除了上班之外有诵经吗？有，但是我可能诵经的次数没有很多，但是我有时间我还是会诵经，主要就是以天德经为主。是，对。你的先生看你诵经他有什么想法？不会，他只要现在我的想法是他只要不阻挡来上诵经啊上课，我就觉得很满足了。对，然后再慢慢慢慢的去感化他，因为是年轻人。对啊，他会觉得说啊，我们只要存好心做好事就好了，干嘛还在诵经。为新生教经重现，天下太平一万年。其实这个区块哈，去让我们了结了很多我们累世以来，或者是我们这些的冤亲债主，我们过去生的累结的父母，甚至呢，在我们个人有一些觉得说不足的地方呢，诵经可以让我们元神光强，这是最棒的。是，但是呢，我知道就是说，您除了这个诵经啦，还有你的工作之外，听说你进我们宗门的时候呢，这个有时候来上课的时候发现。公司的经营不是那么好的时候，身为店长也会慌啊，因为这个店交给你嘛，你一定要创造出你的业绩来。为什么你觉得说占卦特别的准，而且你照这个卦象的指示呢，你去做，真的也是做得非常的顺利。对，因为其实像如果说生意不太好的话，我就开始会占卦，那希望说当然是想要说找出原因来。对，毕竟店长要扛业绩嘛。是，对啊，是是。对，然后有一次就占卦，
然后占卦之后就发现他是父母跟子孙，父母爻就是代表宣传嘛，嗯，那子孙爻的话就代表技术，嗯，对，那我们就针对这两个方向，还有我还记得那个好像是有带一个白虎，嗯哼，然后我就请师姐帮我解卦，请班长帮我解卦，那师姐就说，那你可能就初二十六的话要去拜土地公。对，然后我们尽量加强我们宣传这方面，所以我也在 FB 设了我们的粉丝团，在 IG 啦或在 LINE 上面的话，我都有在设我们的一些粉丝团，这样去增进我们的曝光度。哦，对，那其实果真可能照这样做没多久之后，在一两个礼拜之后，我们的业绩确实有成长回来，比较稳定一些了。嗯嗯，对，是是，我觉得在卦象里面呢，不是今天不是某一位法师来占卦，是法师说的。或者是学员占卦，是学员说的。我们占卦的时候，我们有请神，我们有祈祷文哦，都是神佛来一一指示我们的圣卦的。所以呢，这个卦象呢，真的是不骗人的哦。因为你说，哎，你那时候占卦了，就是父母摇动嘛。对。那这时候呢，你说，哎，这文书不够，宣传不够，照这样做呢，百发百中。对。如果是你的子孙的话，你刚刚提到说技术的问题。那你们那个豆知府要自己做吗？对，我们的产品都自己做，但是是由我们总店做。嗯哼，那一阵子确实，我们总店那边，我去问的结果，我们总店那边确实换了一个做豆浆的人，所以他因为换人了，所以导致说他有一些美感，做豆浆的美感他抓不到，嗯嗯，所以导致我们豆浆怎么客人带回去一两天他就有问题了。啊，是，对，所以你们要反应，我们有反应啊，然后后来我们去问我们总店才知道说。真的是他们换人了，换了那个新的人员，他对技术上面可能还不是这么成熟，所以可能刚好那一阵子的豆浆有一点点问题，没错。哦，是是是，哎呀，真的是太准了。我们有时候嘴巴也很准了。如果说我们这家的餐厅，我们吃的常常吃这家餐厅，它的口味我们都很习惯，就是为了它的口味我们才去的嘛。但是呢，如果哪一天你去的时候，好像不太对耶，对，你只要开口问说，哎，我请问一下，是不是你们换了师傅了？通常会说，哎，对，我们师傅刚好请假，找了一个代班的，或者说这个师傅已经不待了，因为他太贵了，所以我们请不起，所以我们就换了一个师傅了。真的就是如此哦，真的。所以你来从你自己这么样信誓旦旦的，从你的这个店长，从你以前的这些客服开始哦，一直到现在哦，你其实有没有觉得说，我们易经呢，其实它是一个变。但是这个变呢，会让我们变得更好的，真的是让我们变得更好，对，而且透过易经的话，其实可以先了解可能自己的命卦，或者说你可以当你在用人的时候，可以看到用人的这些卜卦的现象，来决定说要不要用这个人，是不是对你的有帮助，有没有来生嘛？对啊，是是是是，那我请问你，往后你会可能影响到你的先生来上课吗？我会影响他，也希望说他也可以来跟我一样来上课，是，对，然后来接这个法，真的是很棒，是，对，这是真的不能放弃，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我看你年轻嘛，先生的想法还是很年轻的，但是呢，我觉得通常哦，在家里很反对我们的，或者是会认为说没关系，你只要你喜欢，你去做，那你去做你的，你去上你的课，你去学你的易经，反正我就是这样嘛。通常的这种先生或者是家里的先生来上课，太太反对的，但是后来只要他一认同的时候，他比谁都更投入。我不晓得你有没有听过这件事。有，我其实看到很多我们同班的师兄姐，他们也都是这样子。是，对啊，是，也希望说我老公可以来跟我一起上课。是，对。我曾经也访问过，就是说有一位先生呢，他其实很反对他太太来上课，那所以说呢，他在家里他说，你去做你的事，我不管你，好，你要送你的经，我也不管你，那但是呢，我就喜欢做我的事情。可是当他遇到问题的时候呢，师姐去请教法师帮他的事情解决的时候，他现在呢一边上班比谁更认真，他每次的诵经呢都是两三千步以上哦。你说这个先生呢已经远远超过了他的太太了哦。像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啊，我们每个人呢，我在问过了很多的师兄师姐贤士们呢，都是后来居上的。这也变成就是说，这个人其实呢虽然排斥在前面，但是他后面已经接受了以后呢，他知道我们的妙法真的是非常棒的时候呢，他真的一头栽，而且呢栽得非常的对，
而且非常的棒哦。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借由我们在上课，易经大学在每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全台湾有42处的道场，有62处的教室，也欢迎大家赶快来报名参加。尤其呢，在我们所有的这些贤士同修们呢，我们上课的时候，我们刚刚开始呢，一定要来恭赞我们王禅老祖教主天威，我们老祖师尊的慈悲啊，真的，大家如果你要身历其境的时候，你才知道的。所以我们现在呢，一起来恭赞我们王禅老祖教主天威。王禅老祖精通武术，遍满3000，故我起手顶礼。今天我们谢谢师姐林师姐啊，给我们带来这么多分享给我们大家。我相信由你嘴巴讲出来的，有更多的人会来参与学习的。今天谢谢你，祝福感恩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同时也感谢收看老祖先机，祝福大家阿弥陀佛。